先看一个有点尴尬的画面，你跟你的 agent 聊得好好的，告诉他你叫张三，正在学 Python， 结果换一个对话视窗回来，再问他一句，你还记得我学到哪了吗？他一脸茫然跟你说，抱歉，我不知道。是不是有够扫兴？问题不在他笨，是他天生就没有记忆。大模型每一次回答，其实都是一场失忆的重新开始。今天这一集，我们就来把这个洞补起来，亲手帮框架装上2样东西，一个让他记得住，一个让他查得到。教材讲得很实在，他点了大模型2个天生的毛病。第一个，无状态，讲白了就是会失忆。他每一次回答都是独立的一次计算，不会自动记得上一次讲过什么，这会出一连串问题。对话一长，早期的重点就被挤出去了，他记不住你的习惯跟偏好，也没办法从过去的成功失败里学乖，甚至前后2句自相矛盾。第二个毛病，他肚子里那些知识是静态的、有限的，全来自训练资料，所以他查不到最新消息，碰到很专业的领域深度也不够。最麻烦的是，他还会一本正经的乱讲，这个我们 EP3 讲过，叫幻觉。那怎么治？刚好2个毛病，2帖药。失忆这个，我们给他装一套记忆系统，叫 memory， 让他记得住。孤陋寡闻这个，我们给他接一套检索增强生成，也就是 RAG 这个英文缩写，后面我都念全称，检索增强生成。它的意思是，回答之前，先去外部资料库翻一翻，找出最相关的资料，再连同问题一起喂给模型。一个管记性，一个管查资料。这一集我们就把这2帖药亲手做出来。要做机器的记忆，最好的老师其实就是你自己的大脑。认知科学早就把人类记忆拆成好几层，最底下是感觉记忆，超短命，0点几秒就忘，像你眼睛余光扫过一个画面，下一秒就没了。中间是工作记忆，撑个10几20秒，容量也很小，差不多就记得住7样东西。你心算的时候，脑袋里站存那几个数字就是它。最上面是长期记忆，可以陪你一辈子，又分2种，一种叫语义记忆，记的是像巴黎是法国的首都；一种叫情景记忆，记的是经历，像昨天开会讲了啥。等一下你会发现，我们帮 agent 设计的记忆几乎就是照这张图抄的。好，来做第1帖药。这里有个关键设计，完全延续 EP7， 记得我们那句口号吗？万物皆工具。所以记忆我们不另外造一种新的 agent， 而是把它做成一个工具，叫 memory tool， 直接插回框架上那个工具插槽就好。那这个记忆工具里面，照着刚刚人脑那张图，分成4种记忆。第一种，工作记忆，就是当前对话的短期暂存，像一张便利贴，容量有限，预设大概50条，到期就自动清掉，而且只放在记忆体里，电脑重开就没了，刚好对因人脑那个短命的工作记忆。第二种，情景记忆，像一本写了日期的日记，专门记发生过什么事，可以按时间顺序翻回去，让 agent 复盘，从过去的经验里学东西。第3种，语义记忆，最厉害也最复杂，记得是抽象的知识、概念、规则，还有你透露过的偏好。它甚至会把内容拆成一张知识网，谁跟谁有关系都连起来，这部分最持久也最重要。第4种，感知记忆，管的是图片、声音这些多模态的东西，还能跨模态去找，比方拿一段文字去配对一张图。你看，4种记忆几乎就是照着人脑那张金字塔长出来的。这个记忆工具怎么用？它的设计很干净，就一个统一的入口，你给它一个动作名称，它就分派去做对应的事。先看最基本的2个，第一个 add 加一条记忆，你把一段内容丢进去，它会帮你装好，还贴一个重要性标签，一个从0到1的分数，预设 0.5， 越重要分数越高，这就像你大脑自动判断哪些是值得记。第2个 search 找记忆，你丢一个关键词进去，它就在一大堆记忆里捞出最相关的几条，每一条还标清楚是哪种记忆，有多重要。真跟查这2个最直觉，重头戏是后面这2个最有人味。第3个 forget 遗忘，你没听错，这套系统会主动忘东西，因为人脑本来就会选择性遗忘嘛。它有3招，嫌一条记忆太不重要，扫掉；嫌它太旧了，扫掉；或者抽屉要满了，那就先把最不重要的丢掉。第4个最精彩 ，consolidate 记忆巩固，这个直接超神经科学。你睡一觉，大脑会把白天重要的短期记忆固化成长期记忆，对吧？这套系统就模仿这件事，它会自动把够重要的工作记忆升级成情景记忆，再把够重要的情景记忆升级成语义记忆，预设是重要性超过 0.7 才放它升级。一条便利贴就这样一阶一阶
爬成了长期的知识，会记、会忘，还会自己整理升级，这才叫一套活的记忆。那刚刚那台记忆工具背后是谁在干活？掀开背盖，里面有个总调度，叫 Memory Manager 记忆管理器。它的角色很清楚，你那个记忆工具负责对外的门面，接你的指令，处理参数，真正的核心调度交给这个管理器。它手上牵着4条线，连到4种记忆一模组，你要启用哪几种，勾一勾就好。预设掀开工作、情景、语义3种。这总门面归门面，后台归后台的切法，其实就是 EP7 一直在讲的那套，分成职责单一，一个负责怎么被叫，一个负责真的去做。失忆治好了，换治第2个毛病，孤陋寡闻。要就是刚刚说的检索增强生成，它其实 EP5 就出现过 FastGPT 那套自动查资料的流水线，记得吧？那时候是平台帮你包好的，这次我们自己把它做出来。它的名字拆开来看就懂了。检索先去外部的知识库里，把跟问题最相关的内容找出来，增强把找到的这些资料塞进给模型的提示词里，生成模型这下有了依据，才开口回答。所以你问他公司最新的请假规定，他不会乱掰，而是先去翻你给他的文件，找到那几页，再照着回，还能告诉你出处。这正是 EP3 讲的缓解幻觉最实在的一招，别让他硬背，让他开卷考。那这套查资料的系统到底怎么运作？先讲准备资料这半边，3步。第一步，切块。你不能把一整本厚厚的文件直接丢给他，太大块查起来不准，所以先切成一小段一小段。教材这里很聪明，不管你丢进来的是 PDF、Word 还是网页，先统一转成 Markdown， 再顺着标题层次去切。而且相邻的2块还故意留一点重叠，免得把一句话从中坚硬切2半。第2步，嵌入。这个词 EP3 出现过，把每一小块文字变成一串数字，也就是一个向量。妙的地方是意思相近的2块变出来的向量在空间里会靠得很近。第3步，把这些向量通通存进一个向量资料库，排站等人来查。资料备好了，换另一半真的有人来问问题的时候，你丢一个问题进来，系统也把这个问题嵌入成一个向量，然后拿它到向量资料库里找离它最近的那几个点。注意这里的关键，它找的是意思最像的，不是字面一模一样的。所以你问怎么学 Python， 就算文件里写的是 Python 入门指南，它也捞得到，因为它们的向量很近。捞出对应的原文块，塞进提示词，喂给模型，一个有凭有据的答案就出来了。切块、嵌入、向量、检索，这3个动作就是整套检索增强生成的心脏。不过基础版有个罩门，你问的用词跟文件里的用词要是差太多，可能就漏接了。你问如何学习 Python， 文件偏偏写 Python 编程指南，向量没对上，好资料就被你错过，怎么救？教材给了2招。第一招，多查询扩展，意思是同一个问题，让模型帮你改写成好几种不同的说法，一起去查，结果合并等于广撒网，能捞到的相关文件就更多。第2招更妙，叫假设文档嵌入，它的口号是用答案找答案，它让模型先假装写一段可能的答案出来，再拿这段假答案去比对真文件。为什么有效？因为答案跟答案的语气比较像，比拿一个问句去配对一段陈述命中率更高。就算他编的答案不全对，里面那些专业术语也足够把对的文件勾出来了。2帖药都做好了，最后合在一起跑一个真案例，一个会读 PDF 记得住又查得到的学习助手。它长什么样？你给他一份 PDF， 比方一本讲大语言模型的教材，它走检索增强生成那条流水线，切块嵌入进库。同时呢，那个记忆工具用情景记忆默默记忆比我载入了这份文件。接着你开始问问题，他一边用工作记忆记下你问了啥，一边用进阶检索去文件里捞答案，回你的时候还附上出处。你随手做的笔记，它存进语义记忆。最聪明的是中间有个智能路由，这一题该去翻文件还是该去翻记忆，它自动帮你分流。到最后收工，它还能把你读了几份，问了几题，记了几则，整理成一份学习报告。你看，这整个助手就是2个工具撑起来的，一个 Rec2， 一个 Memory2， 全都插在我们 EP7 那个框架上。回头看，我们这集做了一件很完整的事，从一个会失忆又孤陋寡闻的大模型出发，照着人脑的记忆分层，做出了4种记忆，会侦、会查、还会移、忘跟升级的记忆系统，又做出了一套先查资料再回答的检索增强生成，连用词差异、语义、鸿沟都用进阶招式补上了。最关键的是，这2个本事全都遵守 EP7 那句万物皆工具，做成2个乖乖插在同一个插槽上的工具。你的 agent
现在记得住，也查得到了。那下一步呢？你会发现一个新问题，记忆有了，检索到的资料也有了，工具说明、对话历史一大堆，可是模型一次能读的篇幅就那么多，这些东西到底该先给哪个，给多少，怎么摆，才能让它答得又准又顺？这就是下一集第9章要聊的上下文工程，把该给的资讯在对的时候，用对的方式喂到模型面前，东西都备齐了，接下来就是把它喂好。我们下集见咯。